节目由来自荷兰自家牧场、荷兰原产盐罐的美自佳儿特约播出。Hello， 所有芒果 TV 的网友，大家好，我是贾静雯。因为我又多了一个宝贝啊，然后之前合作第一季的时候，其实很开心，因为真的记录了很多我意想不到的画面，然后还有看到很多我没有想到的反应，所以我觉得很珍惜。那这次真的家里又多了一个可爱的新成员，所以想要再记录他的一些过程。我觉得好像多了一点点姐姐的保护的心，因为她对妹妹有时候会很想要把她当玩具，但有时候真的就是觉得是姐姐会去照顾她，会去疼她。我觉得要很强的耐力，然后要有很大的心胸，然后还要非常非常的有包容心。在做妈妈的部分，我也尽了我自己100%的全力跟全心，不敢讲100分，但我觉得还算是90分以上吧。不敢讲辣妈哎，但是我想追求年轻都是所有女人的梦想，但那个年轻可能就在你的年龄上，在你实际年龄上被大家夸奖说，哎，你看起来比你实际年龄年轻，我觉得对我们来讲就有小小满足一点小小女人的虚荣心。我们互相维持情感的方式就是我们没有什么话不能说。老爸，你可以帮我脱鞋？我当然可以。谢谢爸爸。连不开心的时候他也会很主动的说，你不要闷在心里，有什么就要讲出来，因为讲出来之后才能解决，你不讲只是在用情绪，那就是不对的。那我自己也跟他讲说，那你也不要什么事情都闷在心里，因为我们两个算是比较互相鼓励型的。妈妈是超人已经到了第三季了，希望所有的网友继续支持我们里面所有的妈妈，因为所有的妈妈都是很棒很棒的超人，所有的娃娃也都非常的可爱跟非常的萌，所以请大家多多支持。